电动车锂电池刚用1-2年就不行了，电芯还是好的就被丢了，多可惜！今天呢就教给大家如何来修复锂电池。电池拆开之后呢，首先我们来检查一下所有的连接线有没有断开的地方，确定没有断开的，这个时候绝大多数的都是电芯电压的问题。我们要测量一下每一串电池的电压。电芯的问题是最难解决的，今天呢我们就分3种情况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经过我们的测量，我们发现呢有一串坏掉了，比如说有一串0伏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一定不要直接去均衡啊，因为0伏的电池充电是很危险的。我们可以把这一串坏的呢给它拆掉，做降串使用。但是这个时候呢，像充电器、保板都要做相对应的更换。第2种方法呢，就是把这一串坏的直接给它换掉，最好是一个牌子的，但是容量一定不能小于这个电池的容量。下面呢，我们来具体的来演示一下均衡时候的一个注意事项。这个均衡仪呢是一个1到10安的一个均衡仪，因为我们这个电池比较小啊，所以说我们可以直接用它电池本身的一个采样线来进行均衡。但是电流不能设置太大了，电流只能设置个3-4安左右，要不然的话这些线都受不了的。首先把均衡电流设置一下，这个电池是一个10安时的，把均衡电流给它调到4安左右就可以了，点击确认。下面呢，我们把这个电池的采样排线插到我们的这个转接板上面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哦，不能插反了。但是就算插反了也没事，因为这个仪器呢具有防反接的一个功能。串数呢也不需要设置，它是自适应的。这里有2.0针距的，有2.5针距的，然后我们这个呢是2.0的，然后我们就把负极对负极从第1串开始插。现在这组电池呢就已经在均衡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均衡参数。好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串数呢是13串，然后均衡电流呢是3安左右，然后压差呢已经很小了。这组电池呢已经均衡好了，但是现实中呢我们换入的是大容量的一个新电池，所以说我们必须要做高压均衡，也就是在充满电的情况下进行均衡。这样的话既能够保证这组电池可以充满电，又能够保证剩下的电池能够放完电。第1种，我们换入一个新电池的维修，我们做一个总结啊，就是先均衡，再充满电，再均衡。第2种情况就是电池在使用了1-2年之后，续航缩减了。像这个电池呢是磷酸铁锂的电池，因为它特性的这个原因啊，用过1-2年之后，它就会出现压差，续航就会缩减，但它的容量和内阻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给它均衡一下就可以了。你像这个电池呢，容量这么大，如果我们想给它快速均衡，就要把电流呢给它调大一点，给它10安。像这个线呢就承受不了了，我们要给它换成稍微粗一点的线。下面我们来演示一下如何进行均衡。这个电池呢是磷酸铁锂的，但是这个设备呢是3元铁锂都可以通用的啊。下面我们把这个连接线呢给它连接好，并且呢像这种电池没有问题的，只是有压差的，我们要做低压均衡。我们按照顺序进行连接。电池呢已经连接好了，下面呢我们把均衡电流给它调成10安。好，均衡电流呢是10安，均衡速度是非常快的，能够快速的均衡修复，也是我们做维修的一个必备技能。总不能让别人在这里等你2天吧？还有最后一种情况呢，就是电池放的时间久了，电池没有输出了，但是电池这边呢是有电压的，经过保板呢就没有电压了。像遇到这样的情况呢，可能是因为这里面的电池啊有一串电压比较低了。我们也可以用均衡设备把电压给它拉上来，但是为了防止某一串电压过低，比如说到0伏了啊，我们给它均衡带来的一个危险，我们这里呢可以进行参数设置，比如说我们可以把它的工作电压设置成1伏到4.2伏左右，这样的话低于1伏的话，它就不会启动均衡了。像我们的最后一种情况呢，如果电芯没有0伏的，我们可以先跳过保板，给电池进行补点电，然后再进行均衡。要想做好锂电池的维修呢，它这个均衡仪肯定是少不了了，并且我们在组装的时候啊，我们也可以作为一个排线的焊接顺序的一个检测，比如说把排线往这个转接板上面一插，我们就知道它的一个焊接顺序有没有错了。最后这个均衡仪啊，在你没有连接外部电池的时候，它的内部呢是有一个18650电池来进行供电的，但是如果你连接了外部电池，它就是由外部电池来进行供电。点赞加关注，持续为大家带来优质锂电视频。